吗？到底是怎么样？是哪一？我觉得年轻的时候跟现在的时候，我觉得他的整体皮肤算保持的非常好，唯一很难保持的就是眼睛会往下走这件事情，真的确实。佳慧其实只要加一个东西就好了，就亮。一个东西，就亮，也很简单啊。很简单，对，很简单。一个东西哦。对。不能变两个哦。一个哦。一个。睫毛夹。睫毛夹。没有，先夹睫毛。夹完之后一个东西。睫毛夹。因为就是内眼线，因为新肌妆还是要画内眼线。素肌妆像伪素颜还是要有偷偷画内眼线。要画内眼线的时候，其实很多人不手那边一直拨有没有？然后就画不到里面。其实我觉得要画内眼线，其实你可以先把睫毛夹翘，像佳慧就。睫毛就是明明很长，可是就是比较往下垂。嗯，所以呢，我们稍微帮他处理一下眼睫毛，它就会有差哦。是哦。其实有时候我们素颜出去的时候，真的一定要选一样，就夹睫毛。对。嗯。睫毛夹起来。难怪有人去种那个。对对对，就眼睛看起来有神。然后我现在是用跳夹的方式，就是什么叫跳夹？就是我会让它是。我最气的就是每次你在帮我夹睫毛的时候，我好不喜欢夹睫毛哦。你会很害怕吗？那种感觉。第一个害怕，第二个我觉得它会夹到我的肉，我会太里面，对，会吃到。老师都要夹到很里面，我也很怕给化妆师夹睫夹到肉。稍微有夹，你会觉得这边眼睛比较亮，很明显。因为睫毛翘，有哎，你看是不是有没有差？老师讲得很翘，我觉得我是因为肿起来了吧？没有，他睫毛真的，而且他的双眼皮也出来了。那我所谓跳夹，就是说我整个睫毛，对不对？的长度从根部到尾端，我不是只有夹三段，有的人是根部、中间、尾巴，对，我是。就是每一段都是要稍微都这样一动一动，大概会分成七八段，这样才不会90度，对不对？太难了，它就会卷起来。七八段，所以现在还没有第一样东西。第一样，6秒钟就可以完成了。内眼线，内眼线。因为你夹完之后呢，你就是只要沿着你的这个睫毛的根部，选一支好画的防水的。眼线笔，我们稍微带一点点，那就是酒的问题。有哎，哎呦，牙眼神不一样，差多了，就有怎么差这么多？对啊，而且很自然，对，对啊。佳慧妈妈肤质已经很好了，只要夹翘睫毛，画一点内眼线，加深眼神，素肌美人当之无愧。